说个正经过日子，姑娘就是不要那物质女，今儿个跟你结婚了，哎呀，老公，30行，要个貂，明天老公要个链子，后天再要个车，这个咱没那条件。我说媳妇儿，找个最起码还得1.65米，只越高越好，1.8米也行。我就不怕他高，就怕他，找农村的。你说本来咱们就没啥文化，能找市里，也不是一类人。我说话就喜欢嘎不溜溜碎的，这整的。问也不吱声，不问也不吱，这是啥呀？这是，说台上的姑娘，老胖二转那个，那二转太傲了，又会唱又会跳的，瞅那样要求高啊！你看那么大小岁数，他今年20啊，就处一个对象处3年，谁能大带小孩处对象？换肥那挺，农村姑娘挺能干活的，挺好。主要是你觉得农村正经过日能干活就可以，给我做做饭，洗个衣裳，外头挣钱事儿不用他操心呢，跟我妈和我爸的父母不管得真好啊，那就可以了。来啥二男说你啥了，你还总看那哪叫化肥，我叫二男，我找个化肥一样的男人没眼。好行啊，化肥二男都一样，然后那个都是一个意思，美女。然后那啥小伙人家短片里说的有个小姑娘追你10年你都没干，那因为啥呀？我听说他名声不怎么好，我就不干了。哦，你听说他名声不好，逮住他啥现行了，还抓啥证据呢？那事儿咋逮住，美女？别事儿能逮住，那事儿那逮不着，逮住逮不着，你得听别人说，然后你就把他追你那10年，然后你就放弃了。不是，他追我俩处不到1年时候，我俩就黄了。后期他又等了我，连等，同共加起10年，懂吧？那个意思。不是小伙儿，我此处特别想问他，是不是因为跟你处完了，完大伙儿就说你看那丫头跟他处那事儿，所以才说名声不好啊？不对，那还是我都比他们优秀呗，他喜欢我呗。不是，再说人家名声不好，你是咋知道的？因为我哥们儿就是他们屯子最好的哥们儿，就搁他家跟前住啊。他说的，跟我们的屯子跟前的都没人敢要他。我说怎么不好？他不正经。我这一句话，我说怎么不正经了？我就这么的，完了后，完我就不干了。这细话就白唠了啊、哦！一句话得了，人看电视呢，都挠我。